根據聖經創世記記載，但係雅各同埋拉結嘅使女辟拉之子，所以但支派亦即係但嘅後裔。由於雅各嘅妻拉結唔能夠生育而窒到佢嘅姐姐利亞，因此要求雅各同拉結佢自己嘅使女辟拉同房，並誕下咗但。創世記30章1至6節，拉結見自己不給雅各生子，就窒到他姊姊，對雅各說：你給我孩子，不然我就死了。雅各向拉結生氣說：叫你不生育的是神，我豈能代替他作主呢？拉結說：有我的使女辟拉在這裏，你可以與他同房，使他生子在我膝下，我便因他也得孩子。拉結就把他的使女辟拉給丈夫為妾，雅各便與他同房，辟拉就懷孕，給雅各生了一個兒子。拉結說：神伸了我的冤，也聽了我的聲音，賜我一個兒子，因此給他起名叫但。所以但呢個名字嘅意思係伸冤或者審判。當摩西臨死前為12支派祝福嘅時候，睇到但必判斷佢嘅民，意思即係但必出一位審判者，審判以色列人。創世記49章16至18節，但必判斷他的民，作以色列支派之一。但必作道上的蛇，路中的虺，咬傷馬蹄，使騎馬的墮落於後。耶和華，我向來等候你的救恩。呢個摩西所講嘅預言，初步已經應驗喺士師參孫嘅身上，因為參孫出生喺但支派，而士師原文意思係審判者，同但嘅意思相同。參孫亦應驗經文所講，成為咗以色列人嘅拯救者。士師記2章18節，耶和華為他們興起士師，就與那士師同在。士師在世的一切日子，耶和華拯救他們脫離仇敵的手。他們因受欺壓擾害，就哀聲嘆氣，所以耶和華後悔了。以色列12支派，各支派都有一根旗幟代表其支派，都係按照雅各或摩西喺創世記中對各支派預言嘅內容所造成嘅。但支派嘅旗幟就用咗一條蛇作為旗幟。創世記49章17節，但必着道上的蛇，路中的虺，咬傷馬蹄，使騎馬的墮落於後。摩西喺預言裏邊以蛇去形容但支派，明顯指出源於但支派係由於嫉妒而誕生所產生嘅毒根。因創世記一開始，撒旦就以蛇嘅形態去引誘夏娃犯罪。創世記3章1至5節，耶和華神所造的，唯有蛇比田野一切的活物更狡猾。蛇對女人說：神豈是真說，不許你們吃園中所有樹上的果子嗎？女人對蛇說：園中樹上的果子我們可以吃，唯有園當中那棵樹上的果子，神曾說你們不可吃，也不可摸，免得你們死。蛇對女人說：你們不一定死，因為神知道你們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們便如神，能知道善惡。聖經早喺士師記裏邊記載，但支派係最早為自己做神像，同埋唔喺摩西會幕敬拜神嘅支派，可謂開創咗以色列人離棄神嘅先例，並且有自己嘅祭司，唔藉住利未人獻祭與神。士師記18章30至31節，但人就為自己設立那雕刻的像。摩西的孫子革順的兒子約拿單和他的子孫作但支派的祭司，直到那地遭擄掠的日子。神的殿在示羅多少日子，但人為自己設立米迦所雕刻的像，也在但多少日子。並且由但支派所出嘅士師參孫，雖然擁有神俾佢嘅超自然能力，但參孫一生所行嘅都不斷違反佢喺神面前立約為拿細耳所要遵守嘅條例，甚至一生不斷犯罪及與淫婦一齊，直到死之前先至悔改歸向神。士師記14章7至9節，參孫下去與女子說話，就喜悅他。過了些日子，再下去要娶那女子，轉向道旁要看死屍，見有一群蜂子和蜜在死屍之內，就用手取蜜，且吃且走，到了父母那裏，給他父母，他們也吃了，只是沒有告訴這蜜是從死屍之內取來的。士師記16章1節4節，
參孫到了迦薩，在那裏看見一個妓女，就與她親近。後來參孫在梭烈谷喜愛一個婦人，名叫大利拉。所以但支派喺以色列嘅12支派裏邊，代表唔敬畏神，甚至遠離神嘅一群。直到聖經啟示錄，當神呼召以色列嘅144000人喺7年大災難裏邊傳福音，每個支派12000人，當中卻冇提到但支派，相反加入咗本來唔列入12支派嘅利未，並將約瑟2個兒子以法蓮同埋瑪拿西合併為約瑟支派。所以喺歷史上，為數不少嘅聖經釋經家基於以上種種嘅原因，都相信敵基督將會係嚟自但支派嘅後裔。因啟示錄用大龍或古蛇嚟形容敵基督，亦即但支派其次嘅徽號，同摩西對但支派嘅形容。啟示錄12章9節，大龍就是那古蛇，名叫魔鬼，又叫撒旦，是迷惑普天下的。他被摔在地上，他的使者也一同被摔下去。另外，因為聖經形容敵基督會進到將來重建嘅第3所聖殿裏面，自稱為神，所以敵基督必然係以色列人，先至會被當今嘅猶太人接納。但以理書11章31節，他必興兵，這兵必褻瀆聖地，就是保障，除掉常獻的燔祭，設立那行毀壞可憎的。馬太福音24章14至16節，這天國的福音要傳遍天下，對萬民作見證，然後末期才來到。你們看見先知但以理所說的，那行毀壞可憎的站在聖地，那時在猶太的應當逃到山上。甚至有一部分釋經家認為，消失咗嘅但支派有一部分人遷入咗歐洲，成為咗當今歐洲皇室嘅成員，所以順理成章，敵基督仍會成為但以理書所預言嘅歐洲共同體嘅領袖。